野钓乌苏里，空军也欢喜。这钓鱼啊，看不看着？下雹子了，钓鱼。这玩意儿不是空不空军的事儿啊，这玩意儿有生命危险呢。这雷哐哐的，这天呐，玩不好好玩了。刚才还嘎嘎晴呢，哇哇的这雨就来了。完了，伴随着雹子粒子，看看哐哐的，这大雹子，这撒脑袋上砸个包。哎呀妈！吓的，我搁这小雨伞底下待着吧。这点鱼钓的挺吓人的，这家伙刚才天上稀里呼隆的，这雹子下的哗哗的，这玩意儿不是钓鱼啊，这玩意儿是玩命啊，搁这儿。啥也别说了，现在雨小点了，雷声也小了，这阵雨过去了，备注鱼腥的好的。这不来鱼了吗？没啥劲儿。有鱼。编乎不是李子。小李子熬就线搁里上了吗？又刮上了。刮你线上了？我靠！虫子！哎呀妈呀！好大呀！我操！好大呀！他妈踢到上面了！哎，不是这口啊，刮上来了。毛上来的。我靠，这鱼太多了！魏空军呐！哎，不容易啊！过一条啊！过一条，终于来一条了。吓我一跳，这什么玩意儿呢？这不来了吗？真的毛上来了，下巴壳子毛上来了。哎，你脚架摇吧，你在那杆我这别回摇了，在这摇。我这下户了吗？这不？下户。鱼真多呀，来鱼了。今天呢，好说歹说保住了我郭一条的名号，毛上了一条虫虫。把这条虫虫拿出来吧，好像没有我脸长。这个啊，就这么长。哎呀，跟脸差不多长。这家能有3两来，2两多，不到3两这样，还行。整一条，你说你点也被给你毛上来了。郭一条的名号反正是保住了，野钓乌苏里，魏空军，挺欢喜，这就可以了。现在江涨水，鱼不好钓啊，还得休息休息，休养生息，等哪天天气热了，然后水小点的，咱再钓啊。今天就先这样了，这条鱼送给我朋友了。